跟大家分享3个常见的问题，点赞、关注加收藏。第一个问题就是面罩，呼吸机的面罩很重要，但是面罩这个东西啊，它一般在用了1年多以后啊，它会慢慢的有老化。首先老化的是头带，因为头带你整天撕来撕去、扯来扯去，它会变得越来越长，然后它的膜塑贴啊粘性下降，就会导致一个问题，马上总也调不紧，一侧身就呲的漏气。这个办法呢，怎么解决呢？现在有很多国产的这种厂家做头带，我们叫副厂头带，你就几十块钱搞一根，用上一段时间就可以了。这是一个。还有一个呢，有一些用户就说，我是瑞思迈 S10的机器，管路跟面罩连接不牢了。这个呀，确实是一个瑞思迈 S10加温管路的一个通病，因为它那个胶头啊是没有做缩口的，那时间一长呢，这个地方就松了，连接面罩这个位置就容易滑出来，你稍微动一动，它就掉出来了，或者说连接不紧密，也开始跑气了。怎么办呢？我的建议是什么呢？你去找一个那种扎带，把它跟面罩连接好，扎带把它绑紧它，这是一个办法。没有扎带，你搞一根绳子，搞个鞋带，搞个铁丝，发扬艰苦奋斗的精神啊，也是可以的。如果说土豪朋友们啊，也不用整这些东西了，直接买一根新的完事儿了。第3个问题就是说，有的用户啊，他在国外买了个机器，结果回了国内一看，这个机器上那个信号的那个地方呢，连接不上，影响不影响使用呢？不影响。这个呢，实际上是你买国外的机器，国外的行货拿到国内就算水货了，它实际上是不连接国外的网络了，所以说它显示的是一个叉，那影响算法舒适度吗？不影响，那放心去用吧，没问题。这3个问题的前段时间有用户在问，我就在这里集中做个回答。呼吸机这个呀，它实际上比较依赖服务，比如说你有什么问题会问商家，当然现在这个信息也发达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。